板娘，我来那个猪叶子。送给你了。谢谢老板娘。哇，我哥太厉害了嘛！我上了学习。哥，你呀要找你找你，求求你教教我啷个变得和你一样优秀嘛！既然那有个兄弟，我就把我的秘籍传授给你。我马上去做俯卧撑。这个孩子就当心了。真香。你们家我说听下去了。